然后爸爸去切割肉，
等一下了，等一下了。快打去吧。妈的！
打不了洞啊！你打洞你这铜门这个外面你人够不到啊！你这里打个洞，你这里怎么有门呢？你这里一个门都没有，一个窗扇都没有啊！你这玻璃，你这个铜门在那里怎么下来啊？好，帮我看着啊！有的干嘛？